老祥记，南京挺有名的原主的猪满，它其实是有点小笼包。小笼包啊！要用我的意思啦，对吧？我们在 Moria 本店，到了神户当然要吃神户牛啦。最后就是乐眼啦，看到这个肉的纹理跟铁板上的油，师傅把配料跟饭拌在一起后逐渐炒开，最后再慢慢炒出微微的焦香感，就可以上桌咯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The Ju Family。来，我们现在在干嘛？我们现在在排这个后面这个老祥记，南京挺有名的原主的猪满头。而它排队是一直断来断去的，所以要看一下人员指示，否则会不小心排错。老祥记在1915年开业，到现在已经100多年了。据说是根据天津肉包的基础上调整口味，才变成现在超受欢迎的豚馒头。从早上10点开始贩售，平均要等30分钟到1小时。卖完就没喽。爸，那我们今天的行程是什么？肉包的，我们就是先买个肉包，然后在南京挺厮混一下，可能去深谷买个肉饼，然后不知道来不来得及，如果来不及了的话，我们就要直接去三公吃铁板烧。Moria 铁板烧这一趟神户的重头戏。对，然后接下来就去有马温泉跟六甲看夜景。今天的行程。对，所以今天穿很暖。对，今天是最累的一天吧。但今天我觉得来这边虽然是5到15度，其实风有凉啊，但是我觉得太阳有晒到的地方 OK 啊。豚馒头的包装走古早路线，用纸跟竹叶或树皮包着，感觉环保又有质感。老祥记的豚馒头就是猪肉包。带我去看东西。好，等一下好吗？我们来开箱，这个10颗装。他没有吃到肉。它其实是有点小笼包。小笼包啊？对，很好吃。真的，我以为是肉包的呢。阿峰，耶，很好吃。豚馒头1颗90日币，一次至少要买3颗以上哦。店家建议平日早上10点、11点或下午5点多到6点，人潮相对比较少哦。馅料的味道是重的，一人一口气就可以吃掉半颗。它是老面皮，它是老面皮啊。对，所以我喜欢吃老面皮，然后也不会太厚。差在哪里？差在哪里哦？我觉得其实我吃起来的肉，我觉得它调料有点寿喜烧的味道了。然后它调料酱，它调料是重的，不是轻轻味道的包子。哦，对，它味道蛮重，是蛮重的，然后配它的皮是好吃。趁着阿公阿婆还有伊人在大客肉包的同时，我就在附近的唐人街走走逛逛，看看街景。附近有蛮多店家的，也有很多日本的中华料理。全部走一圈，大概可能半小时就晃完了。这两边排队的人潮都是在等老祥记的肉包。旁边有一个凉亭，大家都在这边吃老祥记，有很多鸽子就在这边觅食，超级不怕人的，他们常常把游客吓得进屋里。妈妈，你看我们已经扫掉一份6颗的，我买了16颗。爸，你要问爸？不要弄我的意思啦，对吧？爸刚才在讲说1颗300嘛，贵。1颗100。对，它这个不要看我的意思啦。妈妈也在吃。对。往三宫的路上有很多商店街，伊人在这边被扭蛋店吸引住了。啊，最后1颗，天哪！没有了，下来了，走上去。胖丁，胖丁啊，胖丁很可爱啊。胖丁是哪一个？这个粉红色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但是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 Moria 本店，要来带爸爸妈妈还有伊人吃什么？神户牛铁板烧 ，Go Go 进去吧！神户这边有超多神户牛的铁板烧，太多选择反而不知怎么挑。Moria 是我们之前蜜月来吃的餐厅，经营超过100多年，口碑品质有保证。
Moria 总共有6家餐厅，本店一共有3层，楼梯间摆满了各式各样的肉品购买证明。店内有铁板前的 counter seat， 还有桌子的位置，在官网预约的时候就可以选择咯。Moria 的菜单有中文版，可以先根据预算查好。午餐比晚餐通常便宜一些，但 Moria 套餐的价格差异不大，大家自己斟酌哦。到了神户，当然要吃神户牛啦。考量到荷包喜好跟餐点的多样性，我们最后点了一个内腿肉、一个豚肉跟2个乐眼的套餐。主厨先把乐眼的油花取下放到旁边，就开始料理今天的第一块肉，也就是神户牛的内腿肉。内腿肉的油花是今天点的餐点中油花最少的，属于赤身肉。内腿肉一到铁板上，立刻滋滋作响。吃铁板烧一定要坐在吧台前，接受视觉、听觉跟味觉的3重享宴。师傅的刀子轻轻划过，内腿肉就分开了，感觉像豆腐一样丝滑，但其实是师傅的刀子真的很利。虽然油花是最少的，但在品尝的时候可以发现它非常软嫩，轻轻松松就可以咬断，而且一口咬下去都是满满的牛肉味，连一眼的阿公都可以轻松嗑光。沙拉就是正常发挥。接下来第2块肉就是豚肉啦，豚肉跟内腿肉比起来油花较多，除了一样超级软嫩好入口外，还多了一点点油脂的香气。最后就是乐眼啦，看到这个肉的纹理跟铁板上的油，这一切都不用多说了吧，就是美味。除了看铁板乐眼外，我们的眼睛一直看着前面的茄子，它在铁板上超级久，中间师傅会一直拿神户牛油来淋茄子，闻起来超香的。茄子去皮好烫。爸觉得好可惜，好可惜，太多吃。喝这些肉啊，这些牛油，就是要这样搭配着吃，我觉得全部都是那么好的那种。就有那个感觉。对。因为它都把油都憋出来了，所以你很难跟它咬，它也不会。最后还会有炒青菜跟炒饭，把刚刚牛排的边角拿来逼油炒青菜，炒完后会再把多余的油丢掉。看着被师傅丢掉的油，阿公的心在滴血。把一个正常套餐可以选择白饭或面包，这2个会先上。炒饭需要额外再加100日币，而且是后上。师傅把配料跟饭拌在一起后，逐渐炒开，最后再慢慢炒出微微的焦香感，就可以上桌咯。Moria 的分量没有很多，但靠着这碗蒜香饭，的确是可以吃饱。恰好是爸爸的生日月。在预定时写了庆生的 occasion， 所以有送了2球小小的冰淇淋，大家一起庆生，吃饱喝足，赶快接续我们接下来的行程。接下来我们要去有马温泉 ，Go Go！ 好，我们今天行程很赶，我们刚刚吃完了爸爸一如既往的好吃，对，但这次就是多一个茄子，觉得好好吃。他茄子都用那个牛油的日子，我就觉得那个茄子怎么可能可以不好吃？连那个蔬菜，都很好吃。炒饭也很棒，我
香煎搭着吃都不会那么腻。不一定啊，可能有些人就追求这个腻感。对，但我们没有办法。我不行，我吃到那一口，第一口就哇超好吃，第二口我就觉得妈呀好油啊。对，就是混着吃啊，混着吃可以吃比较多。那我觉得有来的话，就是推荐最后一定要换炒饭。炒饭要加1000。对，但绝对值得相信我。就是白饭的话，你去外面的食堂吃一吃就好了。这边的神户牛，那个油煸出来，然后那种炒饭超级好吃，真的要来吃一次。对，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去有马。